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今天老师会讲解4年级的分数减法。分数减法，老师会把分数减法归类。我们会讨论4种题目，那就是第一，带分数减整数；第二，整数减分数；第三，带分数减分数；第四，整数减带分数。第一，带分数减整数，题目是三又八分之五减二，三又八分之五减二。三又八分之五是带分数，二是整数。带分数是由整数和分数组成的，整数是三，而分数是八分之五。这题的解决方法很简单，就是把整数减整数，分数保留。整数减整数就是拿3减2，分数八分之五保留。同学们，答案是一又八分之五，一又八分之五。我们也可以用竖式来检查答案，在个位的部分写上分数。十位的部分写上整数，那么三又八分之五分开来写，三写在整数的位置，八分之五写在分数的位置，二写在三的下面。同学们，八分之五没有减任何数目，所以直接写八分之五，而整数的部分是三减二，答案是一又八分之五。要提醒同学，这个方法不适合用来作答试卷，它只适合用来检查答案。第二题，整数减分数，二减七分之五。我们需把二重组，二其实是一加一，也等于一加七分之七。现在我们可以把它写成一又七分之七减七分之五，再把整数一写下来，分母写成七，分子的部分写七减五。同学们，答案是一又七分之二，一又七分之二。又是用竖式检查答案的时候了，把二写在整数的位置。再把七分之五写在第二行分数的位置，基于分数七分之五上面是空的，所以我们就要把二重组。重组后，二变成了一，分数的部分写上七分之七。七分之七减七分之五等于七分之二。再把整数一写下来，老师重复，竖式只适合用来检查答案，它不适合作答考题哦。好，我们来看第三题，带分数减分数，六又二分之一减四分之三。首先，我们先看分母，两个分母都不一样，那我们应该怎么做呢？我们应该找一样的分母，二分之一的分母是二，那么二可以乘以二，答案是四。分母四就和四分之三的分母一样了。同学们应该还记得老师说过，当分母乘以二，分子也乘以二，这个是不变的定律。现在我们可以把六又四分之二写下来，再写减四分之三。同学们，分子二减三不能减，因为二少于三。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？还记得重组吗？对，六重组退一，把六写成五加四分之四。换句话说，六等于五加四分之四。我们来看，
其实六又四分之二等于五又四分之四加四分之二，那么答案是五又四分之六。现在就比较简单了，把六又四分之二写成五又四分之六，再把减四分之三带下来，把整数五写下来。再把一个分母4写下来，分母不可以相加或相减，分子写六减三，答案是五又四分之三，五又四分之三。同学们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第四种题目，整数减带分数，整数减带分数，题目是四减一又十分之七，整数四不能减一，为什么呢？老师用竖式的方法来跟你们解释，为什么整数四不能直接减一。好，我们把整数四写下来，右边分数部分放空，再把一写在四的下面，十分之七写在一的右边，也就是分数的位置。四要从组退一，才能得到十分之十，整数四变成三，那么我们就很清楚看到四变成三又十分之十了。我们再看回题目，四减一又十分之七，我们把四写成三又十分之十，再减一又十分之七。整数减整数，也就是三减一之后，十分之十减十分之七，答案是二又十分之三，二又十分之三。好，同学们在家里要多做练习。今天老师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。